哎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刚才香港珠宝设计师带来这个，哇，他刚刚离开了，这个13000高级 Tourmaline 钻石，数据有的就是他还没有给我，他有时候就是晚一点给啊，他回去整理这个13000，非常漂亮，这个是卢比来。这个也是18K 卢比来，2990。这个有10卡拉数据，因为我放大镜目前找不到，所以没有看到，它都有打在里面的。2999，很重，这个应该是 PT，2999。然后这个8800，红宝石。8800，这个就数据有限。卢比5卡拉多，钻石2卡拉多，非常漂亮。然后这个哇，这个也很超值，1990，买个 setting 都不止了，买个 setting 都不止了。卢比1卡拉多，哇，钻石有。1卡拉多18K，哇，这个很超值，这个卢比还超过1卡拉，目前还没有证书。那这个红宝石799，我跟他讲找一些性价比高的过来，799，这个也是799，799。哇，这个也很重。蓝宝钻石1200，1200，这个18K 卢比有1卡拉02钻石，很重，1500这个，1500，18K 10克，1500很超值了，就是这个非常漂亮，2999。钻石、蓝宝，它都有数据打在里面的。就是我的放大镜目前找不到。买个 setting 都买不到，钻石这个应该有，差不多，我看看，它有打在里面了。钻石1卡拉45。18K Sapphire 是，看看它，1卡拉71，哇，真超值，真超值，这都是很 special price。这个蓝宝很漂亮，这个1500，1500，有1卡拉多的蓝宝。1卡拉多的蓝宝钻石，哇，超值！这个也是超，好像我刚才看过1卡拉60多的红宝，旁边2颗钻石，1卡拉36，这个3500很超值了。目前都还没做证书，回去纽约补证书。好，感谢大家，好，我们在纽约再见喽，谢谢大家。